前政府資訊科技總監葛輝突然辭職的事件，他向立法會交代文件交代始末。葛輝在文件中指出，上網學習支援計劃由兩個機構合作進行，對低收入家庭並不是最有利，亦都不符合他要善用公帑的職責。他認為有關指令是受到政治考慮影響。政府上個財政年度推出上網學習支援計劃，建議由社聯和由民建聯區議員葛佩凡創辦的機構合作推行。葛佩凡就發表聲明，指他並沒有參與或者籌備上網學習支援計劃。